麻婆豆腐做法：水开下入切好的豆腐，加1勺盐，可以去除豆腐里面的豆腥味，煮个2分钟，捞出控干水分，油热，放肉末煸炒出油，放葱蒜小米椒，1勺豆瓣酱，继续炒香，炒出红汁，喷入适量料酒去腥，再加半碗水，盐、鸡精、花椒粉调味，下入豆腐，小火慢炖5分钟。然后少量多次的淋入水淀粉，能使豆腐均匀地裹上汤汁，吃起来更加滑嫩。